各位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下面咱来读这个东方美先生的《龙刀山小说》。小说是伫咧讲台湾头一位女医师娶阿信的故事，所以安怎讲，真有迄个戏剧性哦，敢会使安尼讲，总是互咱知捌讲台湾过去有遮个历史资料，通来知捌啦呢。伊嘛差不多正做日本的迄种啥大河剧吼，伫咧讲人的故事嘛。台湾头一位女医师真正是无简单的，所以东方白先生听咧讲头尾用10年的时间，有去访问蔡雅信医师，然后蔡雅信医师，然后写做即个小说。2000几年的时阵，民视有甲伊翕做戏出，所以应该袂讲太歹找着啦。YouTube 顶悬原来阁有，所以《龙刀山》是即个小说。因为要介绍蔡雅信，当然戏剧内底是甲伊叫蔡雅信啦，所以当然小说甲戏剧总是有真差嘛，因为安怎讲，小说是文字，戏剧是声音画面嘛，所以看戏剧应该是较趣味啦，大家的朋友你有兴趣，其实迄个民视 YouTube 顶头30集，这30集应该是较精彩啦，对吧？佫是帅哥美女啊，总是从这角度来讲是，嘛算台湾人的悲哀啦。明明是台湾人的故事，准讲是伫日本时代。照你讲，使用的文字应该是台文，而且是日文嘛。也毋过，东方白先生煞古不离种，我讲的伊是毋是苦衷，我是毋知影啦。总是爱用中文去讲即个故事，然后戏剧当然是照迄当时该什么语言就什么语言嘛。台湾人讲台语嘛，拄日本人讲日本话，尾拄中国人当然讲中国话，这台啊。无啥物好讲啦，总是文字的部分煞一直到当台湾人煞用中文这种外国话文来讲台湾的故事，这有当阵就有迄种因中国话讲的嘛，隔靴搔痒，看怎白嘛白袂着迄个上的所在啊，所以总是差一开啦。真我阁甲即个中文要来甲读到台语，这可能有无小心的经过2届的翻译。这2届的翻译可能就会有一寡重大嘛，所以台语有一句话讲做啥？3七讲4就听啦。随便讲有这个文本通看。当然我无确定，龙刀山这个小说你伫图书馆敢借得到？应该是会吧，我无确定，因为伫网络顶悬，敢若是毋是有几落版本，我无真确定。总是我手头这个版本算啥？前卫出版社出的吼，敢是东方白先生有授权其他的出版社出，我无确定，还是伊有无共年过的版本，我毋知。总是小说出来可能安尼几年，可能超过30年以上了吧。因为敢若即个戏剧的部分完成了超过20年啊，总是大几人的故事，咱进来看，咱嘛是有特别咱会使学习。也是按这中得到一寡启示，就咁咪先嚟讲。好，要来继续读《龙刀山》的第2部曲，龙进前读完去啊，一直到呾就是即个蔡医师出世啊，蔡医师是1899年出世的，因母甲因阿爸嘛结婚了，敢若1、2冬才生出来安尼，所以嘛要安怎讲？算坎坷吗？敢会使安尼讲？不管，即个第2部曲刀的第1章左镜贼，即个第5集。秀英头一天洗澡的，又阁袂当伫咧甲红影哭出声，进就甲电互死。迄个时代真正就是感觉
查某囝是咧了钱、食了米的所以足侪拢听讲因中国即马一直到今嘛是有即种情形，即无知性的时代发生即种代志，所以秀英无甲伊电死。事后总是感觉对林志坚袂过心，袂输敢若欠林家一条罪共款。但是林志坚却无啥要伊，颠倒看到迄个查某囝真互人介意的笑面，讨人喜爱。即种，因为我就讲，当然啦，这迄个啥，透过即种无共语文的互相翻译吼，互相翻译，嘛算讲是一种学习所以陈湖面先生真拍拼，因为听伊讲伊去访问蔡阿信的时阵，敢若是用台语甲日语的款吧。因为陈湖面先生嘛是日本时代出世的人，蔡阿信1899年出世了，伊整个的受教育的时间当然是日本时代嘛，所以会晓日语嘛算拄啊好尔。总是可能会甲阿辉伯也相款嘛，较在行、较有才调讲的，应该也是台语啊。当然讲到一家专业名词还是啥，可能嘛是就苏当时学着迄个专业知识是啥物语言较好讲啊。所以这有人阵啊，可能讲的令人喜爱这下，应该可能是洪介意吧，因为即摆伊在中文啥。这个林志肯因阿爸就对啊，吼，这个红眼因阿爸看到这个红眼的笑面，当然就人讲嘛，一两岁进前红眼啊，大家拢嘛拿天使的安尼，所以足侪拢爱讲出丁啦，未出丁嘛，所以讲等到看到红眼啊，真古锥的笑面，真介意安尼，吼，佮有两蕊大大蕊的目睭，欢喜甲袂动的，就甲伊号一个名，叫做雅信。讲是伊的面容文雅，又个信仰基督，因林志肯因爸仔囝兄，有三兄弟嘛，佮因老爸尾啊，就是因为马介牧师甲因救一命了，就让他改信基督教，吼。真有人言，即个嘛是会使讲，只是真有人言，敢若是属于有法度甲人互动。红眼啊，真有人会，可能嘛是会使，因为有当时有缘无缘，真正就是有介意无介意，迄个瞬间就决定的啦。所以，总是小说内底甲伊号做雅信啦，吼，啥物面容文雅，又个信用基督，吼，雅信安尼。当然，蔡医师是伊的名是蔡阿信嘛。就迄个，因为台语人拢是叫阿明、阿华这种阿字头的嘛。当然有当阵啊，要写做字的时阵，就要号一个较文雅的嘛，对吧？大概是安尼。因为是林志肯，所以本姓是姓林。林雅信自出世到大济，拢真好摇饲，但是伫咧两足岁时阵，煞得着肺炎，差钱也无命。病好了后，身体就一定真虚弱，互秀英真烦恼，散规身躯的肉，瘦了一身肉，对不对？真烦恼。当然，一两下婴仔饲袂大箍，真瘦或者是有一种瘦是阿嬷感觉你瘦者，这嘛是真歹讲。总是迄阵阿嬷讲。就讲两下得着肺炎，差点死去。病好了后，身体就真虚弱。伊一两下进前，当咧大，佮有病，影响吸收，你真正就真歹臃肿，所以瘦了一身肉。这说到那边来翻，瘦了一身肉，瘦了一身肉，袂输。原底肥肥啊散去，毋过应该毋是啊，伊伫着红眼啊，你是要偌大箍啊？真快，因阿母啊，秀英真烦恼，拢饲袂大箍，好啦，应该是来讲。也着伫即个时阵，伊阁入新啊，望会当生一个查甫婴啊。
10个月后煞搁生一个查某囝，林志乾也真无搭话吼，即个无搭话就是无可奈何啊，只是无可奈何。有当即个词到底台语即个物件语言有当时就是有伊个真差伫咧啊，所以无法得吼，无搭话，无搭地话，所以甚至我咧怀疑讲，迄个无搭话翻译原底根本就毋是汉语。当然有人是讲迄个话，迄是古早音啦。台中有一个华厝国小嘛，所以有可能是古早音。啊，当然照迄个字来读念，有人是读无可奈何嘛，就是迄个无可奈何无搭话，就是迄个啥，用中国话讲的嘛，啥，娘要嫁人，天要下雨，以奈他何，对吧？啊，当然台语可能有一个啥，国不离种也是不得已的讲法嘛，所以。伊种文言口语的真差，总是安怎讲？看个人的表现吧，甚至个是万不得已哈，万不得已。好啦，不管，反正林志强因阿爸啦吼，也无搭话。虽讲讲即个第二题的查某囝有一寡愁容，油头甲面嘛，油头甲面。面容无讲介种，当然有诶婴仔一出世，什物七孔捏做一孔，迄个规个敢若袂输人讲啥，敢若老狗，婴仔就是毋知什物原因安尼，所以面带愁容，愁容，第二题查某囝，然后怀的就是因等于是两姊妹啊嘛，所以当然中文讲啥。面带愁容，愁容满面，吼，照字读面带愁容，愁容满面，吼咧。所以本正台语汉字，还是汉字是有共一个系统嘛。金毛教授咧讲的，可能7、8成是共同字词嘛，啊，毋过一寡共同字词你办法度。1对1来对比，无一定啊。啊，当然，伊有一个啥，油头甲面，油头甲面有当阵啊，半开玩笑讲法，啊，无是迄个面无汤，啉无够，顶世人烦恼，一出世了继续烦恼，才油头甲面还是安怎？毋知影。所以，总是因即个第二个组囝看起来，可能就是讲无进前遐尼。无即个雅性遮尔得人疼，吼，还是呀，人看人爱安尼，啊，一直想要活，啊，即个可能较无会款。因为人啊一出世迄个瞬间，这确实嘛真歹讲呢。有爸母缘无爸母缘，即个真差。人讲啥？落土8分命吼，敢是安尼讲的。所以第二个仔一出世，愁容满面。苦过面，安就可能哦。迄个行个啊，就是咧苦过面安尼。悠悠，面悠悠，面啊悠悠，对啊，有诶人诶面不管是啥，有可能一出世迄个，你就感觉伊袂输，敢若承担全世界无好诶代志安尼，规个面啊拢安尼油头甲面，也是面悠悠安尼，真正是。咱大人看到红仔生迄种面，咱嘛感觉啊，真可怜，哪会一出世就即种面安尼？可能咱爸是感觉即个状况会款吧。当然，江宏培先生伫写诶时阵，虽然这第二胎女婴带些愁容，可能看到面悠悠啦，应该是安尼看。所以就讲，绝对无头一体诶查某囝遐尼古水文雅。但是林志乾又愿家号一个雅字，挂尾斗一个足，或者雅足，表示讲两个查某囝就已经真满意啊。啊那以后呢，查某来就好，查某毋要阁来啊。所以，伊这算真文雅的号法嘛。我毋知各位朋友
还是听到即段的朋友，你的，伊可能是阿公阿嬷啦，什么招弟啦、来弟啦，就是讲头前拢生查某囝，希望查甫来着，拢迄种过去迄种想法，就是讲一定要出丁，要毋过好囝好佚佗，歹囝不如无安尼。所以因即阿爸就讲，雅祝好，两个查某囝已经有够啊，吼，后摆查甫就好，无个查某的安尼。因为秀英伫做月来时，林志乾不离无伊，哪照顾教堂和3回雅信，又搁爱为秀英来传麻油鸡，可能是添一个计头。等到雅祝满月了，伊家己煞怎判白，所以就由即个秀英颠倒头来爱甲伊服侍。伊扫甲真厉害吼，即个咧讲因阿爸嘛，林志乾。拄开始廖准讲是感冒引起的，煞有一天扫出一寡血丝，秀英就感觉代志事情不同寻常。我记台语有啥物讲法？蹊跷还是各样？当然各样 OK 啦，就是有当啊一种无共语言文字，你若无一个对顶的时阵，真歹翻译。无事常，可能无事常款，可能无事常，有各样。因为讲啊，觉得事情不同寻常的。我看台语水讲的一个事，我毋知各位朋友敢知迄个台语水讲？台语水讲是讲，因咧学英语的，敢若着迄个什么 English tube 哟，就是你有一寡英文字爱伊，伊就甲你讲迄个英文字伫迄个内底有安怎用着。迄个台语水讲嘛是旧年一个7月博士甲伊种的，看迄伊的台语水讲啥物事？我看怪怪，不寻常的怪怪，怪怪，淡薄奇怪，奇怪，不寻常，不对。伊迄个就是照字无正常。很不寻常，照迄个画面，字无字去找啦，怪怪动作，看就奇怪，不寻常发生，肯定不寻常的发生，肯定有不寻常的发生。所以就是讲，有一寡咩啊讲，一寡语境还是语用，你会使表达的有足侪种讲法的嘛。啊，这种是用字幕来表示阵，不寻常，所以可能就是上无3、5种吧。我看一个咧，太不寻常，好像变中文啊。所以一寡台语的戏出，因的台词内底嘛，拢怎直接讲华语去啊，怪怪，好啦，怪怪。反正我感觉可能各样嘛，因为伊就是拄开始调准是感冒引起嘛，雄雄一天扫出血丝，秀英就感觉有各样啊，就请一个西医的朋友来看。即个朋友大约检查过了后，就认定讲有可能是初期的肺病，叫秀英带伊去新起的台北疗养院去做较详细的检查。检查了后，果然就去互迄个医生朋友不幸讲着，不幸严重。开始是啥？乌鸦喙见光拢对对安尼。因中文讲啥？好的不灵，坏的很灵安尼。所以这哇真歹讲哩。当然，写作的时阵，你讲要你家文啊，还是什么书面这？当然，我就感觉伊遐中文，我个人啦吼，感觉咱假鬼假怪安尼。
华弟就怎啊鼓励着去迄个医生朋友讲甲对对，林志乾确实有影治着肺病，但是因为可能还阁是算初期的肺炎，会当伫处理疗养。只是医生叫爱放弃较长的传道，也毋通阁开业来行医，尽量减讲，尽量尽量减讲寡，加休困寡。敢若失去趁钱的能力，尾林志乾的医药费和一家四口的生活所费，就由这个新竹的老家哦，老家你讲，敢会当讲古厝？因为等于是因老爸，因老爸当然，继往条袂，我记得是因林志乾有三兄弟啊嘛，有牧师的能力，有医疗的能力了后，就受马家的委托，也是马家的邀請，叫伊来艋舺开迄个啥华教堂嘛，所以就请做一个牧师，个牧师是一个算信仰上的工课，医生做医生不管西医中医是一个生活趁钱的迄个啥技术嘛，所以即摆无收入了，只就靠啥？租厝、老家、租厝、租厝、租籍、租机，因是咧新竹新丰庙遐嘛，迄个时阵遐可能较侪客家人的款吧。即是迄阵我看袂出来，因兜敢算客家人，迄阵无注意看着，所以老家。当然，以厝来讲是古厝啦，毋过伊遮应该毋是要讲古厝，应该是要讲伊原底厝。当然，即马可能有人会讲，上北也是离开故乡的，我那嘛是甲厝里讲做古厝嘛。日本人是安怎讲？那个日本人敢有一个什么词，这样形容袂记来。我哋就是爱靠处理接济救济，敢若佫是无啥相款接济。当然，一般来讲呢，会得过。讲我甲你负担无要紧啊，对无？就敢若遐李安孝是毋是？有遐济尾有成就的人，伫骹落车的时，嘛是处理的人，或者是迄个啥，另外一半哟，配偶不管查某，都是互相扶持啊，所以这是啥？饭补，天头接尾，饭补。因为当初台湾人是拢安怎讲？定咱有讲真客气啊，无差啦，那才加一副碗猪尔，对无？咱其他人减食一喙啊七八个就再啃几10喙，对无？你食就 OK 啊，无问题啊，无要烦恼啦，啥。毋过3工2工 OK， 每一工拢爱安尼，过毋知偌久，可能1个日2个日，人就挡袂牢啊吧？知影？所以不管就是林志乾讲，敢若失去趁钱的才调，尾林志乾的医药费含一家4口的所费，就由这个新竹的旧厝来分补。伊就按秀英的房间搬出来，家己一人住伫咧厝后壁一栋，伊讲骑楼怪的。咱即摆咧讲的骑楼是差不多是顶啊卡，也毋过因会甲即个骑楼当做是敢若楼顶顶迄个感觉。
awkward。凉亭仔骹，对啊，迄讲市容大部分拢是亭仔骹、凉亭仔较即种诶啊，草笼啊。毋过伊那会煞敢若甲伊当做，伊讲你看，一栋骑楼上，那里有一个小窗，可以望见往日主持礼拜堂。若准讲，迄是伫咧贵阳街迄个教堂，安尼遐附近啊，咱嘛有一直到呾个一排2层楼的厝安尼，五骹起，五骹起。伊即两天有看到人伫咧讲迄个凉亭仔、亭仔骹，伫东南亚遐敢有一个无共的讲法。店亭仔五骹起，凉亭仔骹斗楼，即斗楼，所以骑楼。骑楼，骑楼，走马楼，所以走马楼，照你讲，这是咧讲一楼迄个所在，第二迄个所在啦，亭仔骹。不过你若讲走马楼，若咧讲走马楼，敢若是讲楼顶。伊戏剧是甲伊安排住咧一个算半楼啊遐，所以遮反正应该讲半楼啊，还是阁楼啊。因为讲骑楼真正，当然伊诶中文免咱写我无意见啦，毕竟迄是伊诶中文啊，对无？对我来讲是外国话啊，阮一个外国人哪有插喙诶余地咧？半楼，great loft。老尾厝，老细啊，半楼啊，阁楼，我感觉应该迄算半楼啊啦，住咧七楼，袂输敢若伫1楼相款安尼。楼尾顶，楼梯厝啊，楼尾厝。楼公顶，天棚，然后伊伫戏厝内底，伊是住喺一个敢若半楼啊，伊爱爬楼梯起哩，啊，然后伊就家己一个伫遐，因为迄可能是一种，我伫戏病，可能即马个啥物肺结核啊，啥物会吧，我伫和戏病有关系啊。所以有兴趣的朋友看戏厝应该是较趣味啦吼。就讲家己一个住伫咧厝后壁的半楼啊，厝后壁，所以伊教堂是伫咧贵阳街遐啊，遐附近，当然迄是尾仔才起啊，因为1899年应该是起好新的啊，因为马介阵来传教时阵，还佫伫清帝国去哦。苏当时一寡居民应该放火烧掉，马家就去找清政府申请国赔，国赔是怎啊概念？啊，清政府看到外国人唔敢喊苦，就是摕一条钱赔伊，叫伊去别所在起。所以真是伫迄个啥贵阳街迄搭遐，伊边仔佫有一个新丰庙，细细间仔新丰庙安尼。所以我就讲，住咧一个半楼啊，遐有一个。细礼堂啊，会当看见伊进前主持礼拜堂，以及礼拜堂头前迄几丛啊椰子树，伊甲基含外界拢完全隔离，从此就敢若温存秀英传三顿起来，然后逐工就是念圣经过日，伊一直拢感觉真无助、忧闷、沉默、忧郁，毕竟人是社交动物嘛，啊你安尼自我隔离，真正迄无几个会动的啦。所以沉闷啊，当然沉闷这个词，忧郁，
台语水库有一个无元气，还是美术系，还是啥？车站人生，两部互来看下。车站人生，病房区好沉闷，北人当然无才调买种的。沉闷多日，最上超完美任务，对啦，无活开，还是无迄种的。只是我无确定伊伫遮去偌久啊，所以逐工念圣经过日子，一直感觉真应该是郁卒的款吧，沉闷忧郁，心情袂开。当然，这个戏出大概就是以这段来讲，可能2-3分钟吧，我无确定，还是几秒啊，对吧？安尼镜头穿过，对吧？椰子树啥啥，一直感觉真郁卒。唯一会当互伊小可安慰的是，逐工下早听到椰子树仔顶的触鸟啊，啊若无就是顶台，啊若无就是等台每一个礼拜日按礼拜长传入来的歌声和风琴声，那是非常的伶俐又阁巧，聪明伶俐，对吧？准讲因阿母啊禁止上楼去找因阿爸，伊也是逐不时偷偷啊爬迄段危险的楼梯去咧看因阿爸。戏剧内底就是迄红爷啊，伊准可能3-4岁嘛，啊3-4岁其实行是 OK 无问题啦，总是。伊逐摆若伫楼梯口看到林志乾摕伫眠床顶看册，伊就会轻轻啊叫一声阿爸，毋通入来，毋通入来，徛伫楼梯口就好。伊戏病嘛，传染性嘛。林志乾就身躯坐直直大声讲：坐直生子，坐直生子，这个伊是坐嘛，所以就本正是用推，伊躺平政策嘛，能坐就不站，能躺就不坐啊，对吧？安那数是安那好嘛，所以本正是摕伫遐咧，真啦，我读圣经还是啥嘛，吼，摕伫遐眠床顶看册啊，体甲倒的警察是啥？倒是拍算要困啊，体是精神的有意志、有意识啊。林志乾的坐停停大声喊讲：毋通入来，毋通入来，徛咧楼梯口就好啊。阿爸要创啥啦？林志乾就讲，感觉诚不忍心，所以就声音放软讲：嘉信，你要创啥？我要看你。而且戏剧内底嘛，真正这种画面，真正真安怎讲，看了嘛心头酸酸的。伊就笑笑，心肝底有淡薄仔温暖，头海海的吐一口气讲：有看到好啊，较紧落去。你若尔会找你哦，你若尔会找你。关于这个语词语法，有看到好啊啦，较紧落去。你若尔会找你袂？所以我就讲，真正是台湾人的悲哀，明明就是台湾人咧讲台湾人的故事，所以用中文，啊，伊的对话是要写台文啦，啊，毋过要写台文，迄个语词，佫真正奇怪。好啦，读汉字啊，你听好没有？有看就好呀，叫紧落去，你阿娘会找你没？真正是使那么较好咧，所以真正就是台湾人的悲哀安尼。明明是台语的对话，也毋过所以用这种不得不切的汉字伫斗台语安尼。伊看伊向楼梯口双手换咧扶手，一坎一坎慢慢啊爬落去。伊也斟酌咧听，惊伊会步去到楼骹去，但是好佳在拢无发生意外。等到无听到一丝丝啊声音，伊才阁放心，甲圣经摕起来念。有一天，雅信又阁偷偷坐起来楼顶，徛伫咧楼梯头。阿爸，雅信，你若阁爬起来，毋通入来，徛喺楼梯口就好啊。
林志乾又搁惊又搁欢喜，阿爸，我会晓一条歌，隔壁囡仔教我的哦。一条歌，什么歌？草莓工。草莓工哦，你也晓草莓工？伊煞不笑一声，我毋信，你唱来阿爸听看卖啊。阿爸，你要听是无？好，雅信唱互阿爸听，阿爸点点仔听哦。草莓工穿红裙，要倒去，要等船，船倒去，船弄破，船片倒去，船片烧糊，花倒去，花。阿爸，阿爸，你哪会在哭？你咧哭啥？雅信果然无看毋对，林志乾真正是伫咧哭。但是迄啊一万年的时间尔，伊看到雅信遮尔细汉，遮尔好啦，伊看到雅信遮尔细汉就遮尔巧，本正也真欢喜，但是煞毋知安怎一个听到船片烧花咧，船片烧花这是。迄个囡仔歌可能应该毋是安尼写的吧，对啦。一听到船片烧糊，就忽然间想起家己的病，搁想起着家后遮尔少年，啊，即两个囡仔又搁遮尔醒，就忍不住悲从中来，悲从中来，悲从中来，真正是。悲从中来，心头酸还是啥？悲熬更甜，伤心起来，熬更甜。搁想到家后遮少年含两个即个幼稚的囡仔，就规个喉更甜，目屎就干目钱流落来，眼泪不觉夺眶而出，目屎干目钱流来。想袂到雅信遮尔机智哦，机智遮尔巧，毋是巧问题，不是巧问题，机智。点字啊，点字。当然，教汉字他毋是袂使，只是若要读做汉字，大家拢读做汉字就好啊。啊，着搁读其他的，机警、注意、轻快、渐进啊，渐进。熬观察、美醒、小心遵守。小心美醒，中文教训。我们你看金睛，跟他有当初就是伫三捌台语用的汉字进前，古不离种嘛是，敢会使用花生粉去写，有当初就是无遐尼好读啊，劲教。想袂到雅信遮尔美醒，随法教，好啦，美醒随法教，这颠倒互伊淡薄歹势起来，就紧甲目屎拭拭的，对伊讲无啦，阿爸无咧哭啦，敢若流目油尔。雅信实在是真敖唱歌，好咯，你会使落去咯，阿爸要搁困啦，阿爸要搁休困啦，这有当时愈无活动，迄个精神就是愈歹种。林志乾伫厝里疗养一年，病毋但无起色，颠倒搁较严重，所以就古不离种爱送去台北疗养院疗养。搁过一年，中期尾，伊伫咧气病第3期，在疗养院当中不幸来过身。伊的遗体照疗养院的规定火化，所以柯秀英就成做寡妇，
即个时阵伊才24岁，另外还佫有5回雅信和2回雅石。这伊迄中文点啊？什么？中文讲的承欢膝下，即摆膝下什么上有高堂，下有什么妻儿，所以迄个膝下当然是啥？七下骹头以下就是讲囡仔足细汉的就对啦，应该是安尼。只是十下七下骹头夫下。所以有当即种，迄就敢若伫读英文的时阵，伊会用即种形容词的，形容词其实无实际意义啊。对，即两日若无讲，对，即个时阵才24岁，佮带5回雅信含雅石，2回雅石，死下即两日有啊无啥物警察，无啥物警察。好啦，第60，自从林志坚过身了后，柯秀英一家三口的经济状况就全惨落来，怦然惨淡。等于是原底就无收入，尾有当阵对啥本家，对本家来讲，兄弟无去，当然就无可能阁继续战术嘛。当然，你讲老爸放落来遐遗产，三兄弟当然有业嘛，有通我分啊。毋过一个富人人，你要去甲人争取，可能有伊什么能力不足的所在吧。所以讲啥，规个惨淡落来，要不惨淡这是啥？凄惨还是啥？惨淡，顿然惨淡，惨淡，凄惨，台语水讲。面露空亡，惨淡是迄个这字内底有哦，还是内底惨淡的结局。那我卖实力无好，所以我就是凄惨落魄。迄个时阵5岁，所以是1904年。1904年，有恁人无才调，迄阵无啥物职业妇女嘛，所以一定是拢靠查甫人转家趁食嘛。所以柯秀英一家三口的经济状况就雄惨落来，因为厝里敢若无收入，柯秀英又搁互2个幼稚的囡仔甜咧无才调出去做事。只好向新竹林志坚本家来要求啥？饭补。这个时阵，林雅栋也已经不在人世间，就因老爸林志坚，因老爸是林雅栋。一家口的财产就只好林雅栋无去了，财产就由2个兄哥林志本和林志源来掌管。这2个兄弟拄开始，佫会随家寄少少的生活费予秀英，但是寄几个月了后，看到柯秀英的经济状况无得到任何的改善，这一天，2个兄弟就坐火车来艋舺，和柯秀英伫咧参详。秀英啊，即马恁翁也过身啊，你以后安怎拍算？林志本就直接呛白对秀英伫咧讲，秀英一时之间找无话讲，只好就敢若2个祖囝揽咧，随头流目屎。这个我讲迄中文真正就是，当然每一个作者有才调去
创设一寡新的字词啦，垂头躺泪啦，莫咧哭。这种词，当然字词咧无可能随手啊，所以一时之间找无话讲，就敢若两个祖囝摸咧哭。阮逐个是，伊讲邻居本身安尼问嘛吼，恁翁过身啊，即马你以后你有啥物拍算？邻居员就我若暂时讲，若敢若靠逐个人阮邻家寄钱来甲你度，也毋是久长的办法啦。秀英犹原无话通讲，其实伊心肝底也有共款的感觉。逐个咧共剩，逐个咧共两个大伯剩长手讨钱，对伊来讲嘛袂输那乞食咧共分上款艰苦，绝对毋是伊本意想要做的，只是伊一时之间无其他的路，嘛只好如此。我想安尼好啦，林志本就继续讲，阮新竹林家的田园厝地，现主是本正就要分做3份。阮将3份恁的田园厝地算钱互你，你签字书互阮，从此以后你就家己独立生活，毋通过来向林家村长抢讨钱，你想安怎？秀英目屎干咧，嘛只好点点仔点头。林志本就继续讲，有一寡代志要先甲你讲互明，也就是林志乾过去2年破病住院的中间，已经用去阮林家真侪钱啊。即寡阮有记伫校铺顶悬有写通好查。当然，本乎你的3份你的财产当中，就要事先扣除这个校务，剩的才是你的。这点毋知你有同意也无？秀英无话通讲，犹原点点仔点头。真好，最后还有一句话想要甲你考劝。林志本伫咧离开进前对秀英讲：你一个查某人，有教2个查某囡仔，你袂行也袂走，实在是真艰苦。你早暗拢需要，送互人，也要叫伊甲迄2个囡仔送互走。对，你一个查某人教2个查某囡仔，袂行袂走，实在是真艰苦。早暗嘛是爱甲。早晚嘛是爱送去互人，你才会通去做工。我替你想一个好办法啦。你的大汉查某囝5岁嘛大汉啊，会使互人。若细汉查某囝还细汉无人要爱，会当暂时留咧身躯边家己饲。秀英无应，搁伫想，现在沉思当中，可能搁真少咧想啊，是安怎？点点在想，默想、仰望、注视，当然古一日心啦，心一步不久，点点想，搁啥？考虑，想甲神去，因为真正是无步啊无道，秀英无意。还搁伫咧想，一个月后，林志本按新竹派因处理的校规摕一份财产的分配同意书来网架，叫柯秀英签字，然后算8百元的现金互伊。这也就是林家1/3田园厝地，扣除林志乾破病时医药费所剩的全部的财产。真正是，当然迄个时阵林家栋到底留偌济财产，无人知影嘛。啊，毋过。有当阵啊，以第三者的观点来看，就是讲欺负一个富人人嘛，即抢就要互你抢啊，顺即个机会甲你轻轻的嘛，算拄啊好尔，敢毋是安尼？好，第7集，自从听林志本离开网架进前对家己讲的遐最后一句话，秀英也慢慢觉悟着，甲2个查某囝留咧身躯边，总毋是久长的办法，将其尾。按林家本着迄一撮财产是依饲，是无在条依饲因一家口仔3年1年的生活费，为着会当拨时间出去做事，伊将其尾嘛是孤不离中爱甲雅信送互别人。这个期间，因为网架的长老会无牧师，就暂时由一个姓高的牧师来主持教会的讲道。
高牧师本身是大龙帮一间长老教会的牧师，厝里种一大片的土豆园。牧师只是伊的副业，伊有真好的家庭，也有也有几个查甫囡仔和一个查某囡仔，人是真善良，又搁真愿意帮助别人，所以逐个礼拜下早伫大龙帮的教会做礼拜了后，下晡搁会赶来艋舺的教会，为艋舺的教友来做礼拜。有一天，当高牧师伫咧做礼拜，坐伫教堂里的秀英雄雄想着，伊若无爱甲雅信送互高牧师做新妇仔咧，伊人敢若遮尔好，又搁有真好的家庭，而且牧师总袂有苦毒新妇的道理。若准讲伊愿意领养雅信，安尼个想会当比伊搁较有才调，叫秀英放心咧。哦，这真正是，考验能力啦，我是凊彩翻译安尼。想到遮，秀英就伫咧礼拜一做煞，教友拢离开教堂了后，留伫咧教堂内底，等待高牧师要关教堂的大门的时阵，秀英就对伊提起雅信的代志。雅信高牧师一听到，就看边仔还阁抱秀英，就看伫咧边仔阁甲秀英大腿揽掉的雅信，就微微笑讲：好啦，我看你这个查某囝嘛生甲真水，真古锥。而且汉字写古子义，我觉得古锥啦。毋过我就讲嘛，迄个时阵1990年代当然，台语汉字也无一定，所以就是每一个作者就家己写家己的字安尼。好啦，我看你这个查某囝嘛生得真水，真古锥，真得人疼，我有介意。我家己也有5、6个囡仔，有一个后生叫做天来，将来会使含伊做头对，将来会使含伊做头对。伊即个词，因为新妇仔就是先摇来饲到大汉，通好做新妇做人的家后时阵，好含家己厝里的查甫囡仔杀做对安尼嘛，所以种5岁，还阁饲10年，还是8年、15岁、13岁，有可能13、14岁啊，会使杀做对啊，所以是安尼拍算。因为毋知影是到高牧师因兜敢带的关系，所以秀英也无方便要求高牧师正式向因厝里送订，只是向高牧师提议讲：安尼好啦，你先甲伊带去恁大龙帮，甲恁带看卖，带哪的关系，才来正式送订。高牧师就答应啦，所以就对秀英去因兜准备一大包福仔的衫裤，骗雅信讲由这个高牧师带伊去大龙帮看孔子庙。雅信了准讲是真的，就互高牧师带去到大龙帮。大龙帮的礼拜堂斜对面一间土地公庙啊，庙头前有一片拍场亭，赛鼓场场亭应该是场亭。毋过伊讲啥？黄土赛鼓场。当然，迄个时阵是用黄金土，是较定到啊。1905年迄阵可能还无用点仔加吧。庄头所在有一寡所在是用迄个啥，点仔加拍底啊，迄个。拍漆的时阵，较袂安尼散牙牙嘛，所以漆亭五角场哦，五角场 ，Embry 五角场，叫做五角场哦，真奇怪这个词，五角场哦。五角场伊是讲5种
5种迄个啥作物会使当拍的所在 ：rice, millet, wheat, barley, legume, cereal grain, imported food product。五穀，所以毋过那变五穀，迄个是毋是叫五穀 ？Flour from drying grain。五角是走音去啊，五角地，读册仔的所在嘛，当然毋是，就是种册定读册，晒谷场。晒谷场，五角地，所以这是中国迄边的讲法，敢是？以下简体字，不管。庙前有一片五角地，古牧师就带雅信探过迄个场埕来到礼拜堂。牧师的红砖仔厝起伫咧礼拜堂的一边。红砖仔厝的头前有一个高架的菜瓜坪，有一堆人，男女老幼拢有。当咧瓜坪骹的阴影爬土豆。高牧师行去到一个中年妇人人的面头前，对伊絮说不少话。也是，当袂使讲细粒，应该讲一寡话吧。啊，当然这种中文教念咯，念一堆话就对啊，念一堆话就对啊。讲鲁肃网吼，迄个你会想起来的就鲁肃网，交话使，哩哩啰啰，啰里啰嗦，花嘴。所以，是这个词啊，交话使，砸死人。所以直接来甲讲，这个角度其实，要算雅信的角度所看到，也是上帝视角所看到。不管，高牧师就走去到一个妇人人的面头前，含伊讲袂少话，哪讲搁哪回头来记雅信，互迄个妇人人看。迄个妇人人就按高牧师手呢，甲雅信牵去边仔，详细甲伊斟一煲。就讲，这新妇啊，果然真古锥，阁真运，阁真得人疼。天来，伊回头就对伫菜瓜坪另外一角，伫爬土豆的一个爬到血闪闪的查某囡仔讲：，这个查某囡仔将来互你做某，你有介意无？即句话，互天来规个面拢红起来，也引起瓜仔坪遐众人伫咧笑。雅信感觉到真青分。就按迄个妇人人的手溜出来，抽转来应该讲，因为是迄个妇人人牵雅信的手嘛，牵掉咧，所以雅信感觉真青分，就按迄个妇人人的手抽转来，转去到高牧师的身躯边，该救哭落来，轻轻仔对伊讲：，我要转来去啊！你带我来转好无？你乖乖甲阮住，过2日啊，我才带你转去。高牧师就甲雅信骗，好啦，中文讲哄嘛，毋过台语讲骗囡仔，迄其实骗囡仔毋是咧骗囡仔，迄其实是做啥？哄，当然中文讲哄骗嘛，毋是袂使啦。所以后来看卖哄骗，故
高正，死椒，无啦，毋是死椒啦，应该是高正，可能是对虾片，应该是高正啦，虾片怪药圆啊，可能应该是用高正，可能较少，夯片。片音啊，这应该是安大，可能才算安大较好势，就安大，甲安大嘛，啊这先甲按下就对啊，对，我过2工啊，我过2工才带你来转好无？就甲安大，无係啦，我即马就要轉來去找阮阿娘，個無輸着海頭，帶雅信離開菜瓜坪，毋是帶伊轉因厝，煞是帶伊去離教堂無偌遠的一間，迄啥馬草起的柑仔店，雜貨店當然台語是講柑仔店嘛，吼，就佇櫃台頂各式各樣的糖仔餅仔含七頭米啊，就對伊講，你要來啥？做你緊，我買互你。雅信就海頭目頭角角講，我攏無啊，我干那要來轉。會啦，我過一下就帶你轉去啦，但是你先甲我講，看你愛啥，我買互你。即款糖仔好無？這龜一下就離我真正是，這龜好無？即款糖仔好無？這就是要安大啊城怪騙就對啊，先甲騙到店啊哩，啊無即馬即個誤會是講誤會，抑毋過嘛是其實真有自覺就對啊啦。我攏無啊，我要來轉吼，過幾好。雅信就看郭牧師舉向各種的七頭米，最後舉到一個暴天的洋娃娃，零叫可能是安尼吧，台語在咧講洋娃娃的doll應該是，當然紅仔嘛會使啦，暴天的紅仔，啊日本時代有留一個零叫，洋娃娃的doll。差不多啊，這集讀讀咧，就袂使輸打。洋娃娃，人叫，一聲一聲的人叫，所以布紅啊人叫吼，最後舉到一個暴天的紅仔，伊只兩蕊目睭挺甲大大蕊，頂兩個頭，所以伊就買迄身布紅仔互伊，甲伊帶轉去到菜瓜坪骹，交互迄個進前和雅信講話迄個婦人人對雅信講：阿伯就要來去教堂做代志，你對即個阿姆你暫時和即個阿姆鬥陣，也有遮爾濟囡仔和你做伙佚佗，我要轉來去，雅信哪抱紅仔哪哀求咧講：會啦，小等下我才帶你轉去啦。雅信總算講點頭答應。伫迄個菜瓜坪骹耍一群仔布紅仔，又閣看因佇咧爬土豆，有幾個囡仔圍過來，偷偷仔摸雅信手抱的布紅仔。另外一個少年的婦人人也行過來，甲雅信的喙皮拍了拍雅信的臉頰，這個動作。又閣摸伊的頭殼，所以其實嘛無一定是歹啊，這就是袂輸敢若咧驗血共款。一直到一寡仔生份嘛，足無明異命，看到囡仔就要共掃，要共摸，要共抱安尼，足奇怪。所以這個少年的婦人人，就甲雅信的喙皮搔咧，
又搁摸伊个头，对伊讲：啊，牧师真疼你，伊对你上介好，你敢知？伊拢嘛毋捌买，什么？伊拢嘛毋捌买红仔米互伊个囡仔，啊，你来着买遮尔水红仔互你，你着爱乖乖仔住伫遮哦。你看，则阁有遮尔济囡仔通甲你佚佗，无爱啦，人阮要转来去找阮阿娘啦。那是真固执，海头伫咧讲，毋通转去啦，甲阮做阵佚佗啦。一个大眼神差不多2岁的查囡仔讲，土豆掰完，我才带你来去挽丁心仔花，真水哦。迄应该是迄种的啦，或者啥古巴唱迄首歌丁仔花嘛，啊，只是迄个丁心仔花，我会记叫做什么？扶桑花叶。我才带你来去掠水龟，一个查甫囡仔咧讲。我才带你来去掠河流，另外一个查甫囡仔讲。我才爬去咧树仔顶掠鸟仔囝落来互你。第三个查甫囡仔讲。只有天来迄个瘦瘦的查甫囡仔，咪甲远，额头继续伫咧爬土豆。若是夜头看因，伊也直觉无介意，莫阁讲要合因做伙斗做伙耍。伊敢若想到伊艋家的厝，频频不自觉，一定还是啥？七宿，频频不自觉，无地觉，时时刻刻，直直，珠珠，频频。遮尔济人咧甲伊安搭，毋过伊就是一直，感觉迄生分所在无想要徛伫遐安尼。5岁囡仔，你讲巧无巧，知人毋知人，真歹讲咧。随讲什么？有奶便是娘，抑阁敢怪叮当，毋知影。无听手，接叶手。所以一直就是袂固定跳，频频不自觉。伊敢若想到伊艋家的厝，就一直无知觉，就咧讲无爱啦，阮拢无爱啦，阮要转来去找阿娘啦。食暗顿的时阵，7、8个囡仔坐伫迄个四角道，迄块四角道的四角，方说好啦，坐伫迄个四角道的四角，叽叽喳喳拢是囡仔含碗箸的声，眼神非常无惯势。伊从基尾拢无食饭，伊拢食袂落饭，高牧师着替伊夹一碗菜叫伊食，伫咧家安搭讲，紧食，眼神真乖，你若食过2日啊，我着带你转来去找恁阿娘。眼神点无出声，敢若吞2喙，着阁无食。一暗顿暗饱了后，高牧师就带眼神含迄个7岁的查囡仔来到一间房间，甲一只细底茶房床举互伊看，讲暗时伊就含伊迄个查囡仔困伫迄个细顶面床，应该是讲张啦，对，中文嘛是讲张那张小床，所以其实台语嘛是张迄张面床。然后就叫伊个查囝带去亭里耍，反复煞高牧师就家己去教堂处理代志啊。剩迄个查囝一直咧央求雅信含因做伙去亭里耍，但是雅信敢若顾坐伫迄个细顶面床遐，毋肯叮当，叫迄个查囡仔家己出去耍。迄个查囡仔真无奈无答话，那当然就讲嘛，迄个无答话，无可奈何，无奈何，无牛用马经，无牛驶马，古不离乡。
所以这两三个词可能拢上拢去跳做一回哦。不得已，高不将，无奈，无道话，万不得已，高不离将，无拄好。可能高不离将，高不将，就停。好啦，迄个查囡仔高不将，最后就家己一个出去。若是等伊走了后，4箍链转上一步，看敢有人咧注意，就甲布翁仔等咧床里，点点按迄个红叶厝逃走出来。哇！第一暗就走啊！迄个高牧师的红砖仔厝离淡水河无讲介远，所以雅信就一直赶紧仔走。伊会记得中昼来大龙帮的时阵，是一直对迄个三粒像恁共款的大墩山行。所以到港行了后，伊就顺淡水河的一条田花土路、土角路、土路，伊就顺淡水河的一条土仔路。迄个时阵就是用，可能拄只迄个地形是黄土的嘛，所以这路嘛是用黄土拍底安尼啊。我迄时阵嘛无石，连石头路都无咧，所以就顺淡水河一条路，较只偏大墩山，向河的顶楼走。一先走一段路了后，离牧师的红砖仔厝较远啊，伊只骹步慢落来，开始慢慢仔行，行足久了，才遇到一座大木桥。迄个木桥按河的即方下去到对方，迄啊就是伊较早定定听人讲的台北桥，即紧行到台北桥啊，对迄个大龙帮，所以大龙帮，也毋过大龙帮先走去淡水河边。大龙帮是伫咧归人河的南畔，然后走到归人河边，伊可能无看到归人河，伊大龙帮遐，到我会记嘛有一条溪啊，迄阵敢拢无，我会记有一条细条溪哩，就不管反正就是伊听人讲迄个台北桥。桥顶拄好是车水马龙，车水马龙。已经暗啊，这上午嘛是6、7点，日头落山了后，是毋是？所以车转，车水马龙。应该是专车了啦，因为台北桥迄个时阵，1905年伊5岁嘛，所以1904、05年迄个时阵，台北桥火车咧走，所以台北桥火车咧走，行对台北桥顶悬去，车水马龙，车个做，迄个时阵伊暗头啊，车敢有遐尼多？我无确定，车水马龙。车来去，反正就真侪车就对了。所以就是先用走的，离高牧师的厝较远，红砖厝较远了，才慢慢仔行，行足久，反正先去，先西冲去到淡水河边，才南正流，因为这段的淡水河是由南流向北边嘛。所以就是按水流的顶流行，反正就是较只偏是大墩山，所以伊咪讲暗顿因几点食，佮看到大墩山，怪怪，看袂到，毋知。反正就看到台北桥，
台北桥顶拄好车来去真闹热，就按桥骹行过。行过时阵，还佫停骹步看桥的迄个拱架，因迄个时阵是台北桥是柴起的，因为铁桥敢若是日本人来了无偌久才做的，所以这时阵还佫是柴起的做，迄个啥建造就对啦。所以看迄个老景架。所以应该是一个算半圆形的遐，不管非常壮观而雄伟高大。圆拱门，圆拱门，所以是一个圆拱啦，还是拱门？圆拱门，圆拱门，圆拱桥，稳固桥，伊迄是即马当然啥物眼架、啥物架迄个嘛，对无？所以桥，好啦，大概是即个吧，拱架、拱架，所以行过时阵，佫停骹步看桥骹的拱架，非常壮观。过桥了无偌久，过桥了才行无偌久，伊就发觉到日头已经沉落，沉到地平线，所以伊安尼行嘛，差不多10点钟吧。囡仔人5岁，按大龙凤走来到台北桥遮，10点钟日头才沉落地平线，所以进前因的暗顿啥5点就食。不管意思是安尼，伊就发觉日头已经沉落地平线，天也豆豆乌，伊紧张起来了后，想讲伊敢会当行去转去到厝。万不然若找无厝要安怎？伊就佫开始走，沿路走，沿路哭，可怜5岁囡仔，一边跑步一边抽泣，沿路走，沿路哭，真正是，在迄个戏出内底嘛是看到伊安尼咧走啊，走去到碧水，蹭蹭叫，沿路走，沿路哭，抽泣，蹭蹭叫，沿路走，沿路蹭，蹭蹭，蹭蹭，沿路走，沿路蹭。迄港墘啊，佫有10几个走，佫有10几个妇人人伫咧洗衫。河里也有3、4个掠鱼徛伫咧因的渡船顶悬白拉。伊迄时阵因用一种工具伫淡水河遐白拉。平常时伊来到港墘啊耍，这是伊上爱看。但是伊今仔日连停都毋敢停落来看，伊就一直向前走，走一段路了才停落来歇喘。歇喘了又佫走，伊还佫时不时回头去看，讲敢有人伫咧后壁入来。伊总算讲走过港墘啊的一排洋行咯。伊迄个时阵啥，有一寡或者啥西洋啥物买办，所以买办洋行。你讲的大稻埕迄搭遐，大稻埕迄搭遐有一排迄种西洋式的厝嘛，就西洋楼安尼啊，按就是诚做迄个啥洋行 ，foreign firm which import foreign goods， 所以就是洋行，直接读洋行哦，好无？直接就是洋行，敢有其他讲法？就是做外国生意的嘛。采样大咧，应该差不多。直接就是洋行。好，伊总算走过港墘啊一排洋行，看
看到趴伫咧港墘诶几只西洋松鼠，佮走一困啊，就远远看到熟悉诶教堂乌色诶尖塔，伊感觉真欢喜，就强忍庆到那后诶，强忍住升到喉咙的呜咽。就是伊要哭，这真正就是会误会囡仔有才调安尼。按大场埕走去到已经到过按大龙凤走到大场埕，啊，真正迄一两点钟的时间，所以强忍声到呜咽，真的是后甜的意思啊，对无？伊感觉真欢喜，就甲硬甲后甜的感觉压咧，佮快速加快脚步向前奔去。三步做两步话，三步做两步话，向前奔跑。伫咧天强要转乌的时阵，伊才走转去到厝，门关咧，伊真急切，敲一下门，敲几落门，门拍开的时阵，伊就不顾一切，秀英的大腿一个揽，大声哭出来。秀英也共雅信揽一困啊，才搁靠门外看到有人回来，就问雅信讲：啊，你家己一个走转来哦，也无人带你同齐来。雅信就害头，也无讲话，继续伫咧唱，有咧哭咧。看你这个死查某鬼啊！你遮尔好胆，也无人甲你斗阵，你也敢一人按大龙凤走转来绑架？看有啥物人会相信啊？有啥物人会相信啊？这真正现主想法真歹相信。2点钟了后，有人来敲秀英的门，伊甲门拍开，郭牧师举一支鼓仔顶徛伫咧门骹口，面色惨白，煞规身躯干。伊气喘喘问秀英讲：雅信有转来无？有啦，即摆已经咧困啦。雅信秀英细声讲：我同大龙凤坐透透，叫一大阵人举鼓仔顶拍落，四界找拢无。我才想讲伊可能家己一个人转来，我才想讲伊可能家己一个人偷偷走转来，果然互我摇着。郭牧师安尼讲，我这查某囝惊青昏啦，毋捌离开厝去甲别人住，即摆就已经困啦，不如后礼拜日才搁甲你带去。秀英安尼讲，郭牧师丢一困啊，因为惊雅信又搁逃走，所以秀英就提议讲：安尼啦，我后礼拜做礼拜了后，才陪你来去大龙凤，因度我才好好甲伊讲，你想安尼好无？郭牧师想想咧，感觉也折中办法，即个掠中和。郭牧师想想了，也感觉这是一个掠中和的办法，就点头答应。鼓顶举咧就转大龙凤去。第二礼拜日，礼拜做煞，秀英果然带雅信和郭牧师来到大龙凤。伊伫咧郭牧师厝里食一顿仔暗顿，因为讲过了后才离开大龙凤。要走的时阵，伊就对雅信真慎重、慎重欢呼。慎重、慎重、慎重，谨慎、慎重、谨慎。慎重、用心、谨慎。慎重、谨慎、谨慎。定步。细字，态度慎重，抱稳，所以就伊对雅信真慎重，伫咧吩咐，你着爱住伫遮哦，有听着无？阿娘先转来去，
过日啊，牧师才带你转来，有听到无？即回你袂使搁逃走哦，你若搁逃走转来，安尼就要甲你拍，有听的无？真正是一直到当拢有即种粗残的手段咧，敢若是目屎干咧，甲郭牧师顶礼拜买互伊的布红仔揽咧，点点啊顶头。秀英走了后，敢是一直伫咧伊迄张细张面床哪咧哭，按迄个细窗仔传来阵阵的锣鼓声和炮仔声，因为即天大龙帮伫咧写信。大龙帮迄是啥？大道公，所以敢若3月吧。3月23是妈祖生，然后差不多3月33是大道公生嘛，应该是大道公吧。保安宫遐是应该是大道公吧，所以大龙帮遐是拜迄个啥？讲大龙帮伫咧写信，下早就人伫车对面的土地庙啊，七场大戏棚。规暗附近的人拢围伫咧戏棚头前看台顶的主题戏，雅信就一直忍，最后忍袂牢，又搁甲布王啊等咧面床顶倒走去啊！戏棚前人山人海，客甲袂得通过，雅信就软去戏棚骹，按遐个茶几啊空旁爬过。到戏棚另外一边，就搁探去较西人的人墙，淡水河的港墘仔走去，然后再搁顺顶礼拜日走过的弯路，并就是敢若有才了，走过一届，第二届嘛，才一礼拜尔。吼，凭着依稀朦胧的和光，这应该哪有啥物？这个时候应该可能3月底啊吧，3月底啊，无月娘啊，而且这个时间点可能7、8点嘛，因为伫搬戏，搬戏，看袂到时间。食暗顿啊，所以暗顿食咧，因阿母也走，因阿母也走了后，伊就随底咧走，所以其实应该是暗时啊，所以就是顺顶礼拜日行过原路，笑着微微啊光的河光河宽，沿路走去到艋舺的厝里，伊到半暝才转去到厝。一个入门就互秀英一顿痛打，就想掠起来拍。即暗郭牧师也知影雅信又搁逃走转去艋舺厝里，所以迄暗也无搁叫人出去找。到第2天的早起，才豆豆来到秀英因厝，一个见面就对伊讲：“我无爱啊啦，你这个野走野尾，查某囝。”你讲野丫头嘛，对吧？因中文来讲野丫头嘛，所以讲你这个野尾查某囝真爱逃走，住人的厝唔大，我劳心劳命哪有迄个气力，通逐日4过去找伊啊？你若要送人，送互别人啦，我无爱啊。住伫咧牧师的厝里，就拢住袂落啊。住到第2顶咱家的厝，佫较免讲。秀英想咧，也想袂出有啥物办法，最后只好甲雅信留伫咧身躯边，要甲伊送人即条代志，也只好放弃。锻炼哦，锻炼。所以，即个雅信真正是真厉害安尼，2届逃走转来，郭牧师只好放弃。所以下心哦，下心。放弃就对啊，下心，锻炼，下心，死心，所以要甲伊送人的这条代志，就只好死心嘛。这真正是2届拢我都让你逃走，按大龙帮用行的国步练的。走转去艋舺呢，真正是
好厉害，红狗兄，好厉害，红狗兄。好啦，因为时间的关系，咧读的即个叫做《龙德山》的第二部曲德的第一章，敢会使暂时先读到即个第7集，所以后壁明日有机会再去继续读吧。好，感谢收听，关房，谢谢，拜拜，再会。所以我无确定即个安尼到底是，你嘛点半钟呢？好啦，看卖啊，我都安尼处理无，结束收播。